咱们来个大合唱，咱们热烈欢迎大眼来到我们家，好不好？来，准备坐起来，准备来，坐起来啊！让我们荡起双桨，挥洒舞足，让我们纵情风流。好，再看吧，行啊，好，我不用多说，我先开场。让我们都等会儿呢，老大，你干啥呢？大合唱啊！小明儿干啥呢？不要，不要。让我们荡起双桨，你观众吧你啊，老大爷，你好好唱两句，你看中间就你不唱，别人都唱了，你嗓子今天不好吧？没吃饭了今天啊？啊？人都唱了，就你没唱，那重新来一遍啊！我们重新来，来，老板，对呀。来来来，小豆子，人家都唱了，这老大没唱，滥竽充数了。来，我就说完，再重新唱一遍啊！起一点，齐刷的，起一点啊！来。咱们来一首，让我们荡起双桨，共同欢迎大眼儿来到我们家啊！对，给咱们这大眼儿准备个节目啊！让我们荡起双桨，唱，让我们荡起双桨，唱出来的歌，让别人都羡慕。你俩他妈是滥竽充数是不是？今天怎么总有滥竽充数的呢？啊？小明今天怎么了？今天怎么回事？能不能好好唱了？太他妈累了，给你们摆上，这真是太累了。啊，跟你们合作太累了。哎。太费嗓子。啊，腐牛唱的最卖力。哎。家们啊，咱们该说不说的啊，是不是应该给老四和腐妞进行奖励，家们？是不是？是的话你们打个是。啊。腐妞刚才挺卖力，家们，老四也挺卖力，对不对？老四来。对不对？腐妞来，对。来，我整个鼻涕把泪吧。来。让我们都记住，不是，对不对？让我们都记住，不是，对不对？让我们都记住，
挑十个蛋都准备烂一成数的这把，挑十个蛋这把没有奖励。真他妈的，我跟你说，家子，就是我这么唱歌，就我这么唱歌，家子，一会儿嗓就干哑了。嗯，嗯，嗯。一会儿嗓子就干哑了，啊！小明这把有没有奖励，家人们？小明这把有奖励啊！对，小明来，啊，快跑回家，明儿回家吃，啊！四个奖励啊，积极配合，老四啊，啊，积极配合啊！小石头没有奖励，